一边是中国人民银行降低准备金，就叫放水啊；另外一边呢是美国中央银行在收水 （tapering），一边放一边收，其实一个涨一个跌，对我们投资者的影响是非常深远的。今天就给大家探讨几个你可能会想漏掉，但是你想到又可以把握机会的一些方法啊。大家好，我是七爸爸张志云，在这个频道里面，我会经常分享我觉得对投资提升回报或者减少输掉冤枉钱有用的信息。大家订阅我的频道的话，那你就不会错过任何有用的信息了啊。其实，在今天的新闻之前，我在星期天做的直播里面，大家可以上 Facebook 看一个比较完整的直播的。当时我就讲到有几个黑天鹅一起出现，其实对我们投资者来说呢是相当的要小心的，有可能会搞得不好会有股灾的。那相信中国国家领导人中国有关的部门呢也看到了事态的严重，所以呢，在昨天已经公布呢，人民银行全面的降准0.5个百分点。其实这个动作已经在星期三的时候发生了，晚上的时候发生的当然我们作为小市民看这个新闻比较晚一点，对吧？但是也看到，就是中国人领导人看到。也是世界上有好几个黑天鹅，如果不好好的马上去支持一下经济的话，对以后的后果不堪设想，所以呢，他们也果断的马上呢，降低了准备金啊。那我在这里解释一下，什么叫降低准备金呢？降准呢？一般来说银行呢，如果我们去存款，有了存款之后呢，它不能马上把所有100%的存款去放出去借债借出去的它要有一些叫准备金就是如果我们放10块钱的话，他可能要留1块钱，那放出去9块钱，对吧？但是这9块钱呢，其他的人收到了之后，又会放到他们的银行里面我们不会把现金放在我们的口袋里，我们又放到我们的银行里。那这个银行呢，这时候又其他的银行整体我就说整体的银行里面又收到了9块钱。这9块钱里面呢，如果是这个准备金是10%的话，它又可以放这个8块1毛钱出去，对吧？那这个8块1毛钱呢，人家收到以后又放到银行里面，又可以把这个98仙0.9个又再放出去。这样的话，这个数学的公式就等于1除以存款准备金率1除以存款准备金率。那在刚才那个例子里面呢，我们假设是10%，10%所以是10倍，对吧？那这个可以是根据中央银行的指导呢，给我们银行不同的存款金可以浮动的那在这个调整之前呢，中国的存款准备金率已经是8.9%已经是比较低的了。一般的基准来说是10%，10%的中国以前是超过10%的那个准备金率。那这一次调到呢是8.4%的存款准备金率这个在中国的历史上呢是低于平均的，也是相当低的也是看到中国现在在不断的通过释放这个准备金率呢，来增加货币供应，叫释放银金，增加货币供应。那这样的话就代表市场里面多了钱了多了钞票了，多了货币供应了。那在8.9%降到8.4%，代表什么呢？我上面有红色的字就代表以前中国人民银行释放了1块人民币到了市场里面，通过银行这个机制呢，可以变成11块2毛在这个市场里面流动。那现在降低了这个存款准备金率之后只要中国人民银行供应了1块到了市场里面呢，是可以有11块9毛的也就是说，这一次的动作其实市场里面是多了1.2万亿人民币所以不要小看这0.5个百分点，其实在市场里面多了1.2万亿的货币供应这是相当大的一个力量，而且呢，更加重要的是一个明确的信息，就是说，如果有需要的话，中国人民银行还可以再一次
通过降低存款准备金率，或者是直接的印多点钞票买多点债发多点债等等等等，增加货币供应。那好了，增加了货币供应呢，我们看看对几个投资的板块我觉得是影响是特别大的第一个是中国的银行行业那这里呢我放了2个股票，不代表这2个股票是我会买的或者是特别看好的，只是一个是大的银行，一个是小的银行，我们来看看对它的影响在今天12月7号11点43分的时候。对这2个银行的股价呢还没有太大的变动但是我觉得应该是有影响的，对吧？可能这个市场还没有消化这个消息可能这个市场还有一段时间要去反映这个股价要反映这个消息所以第一点呢，如果银行不需要那么多的存款准备金放在它的银行内部，可以释放出去做多点生意，对不对？它释放出去的这个资金的价格成本就低了而且它有更多的资金可以做生意的这个对银行呢应该是件好事情但是在目前来说这个股价还没有反应。那为什么我放民生银行呢？因为民生银行大家看它的市净率price to book 市净率呢只有 0.23， 其实现在是跌到了非常低非常便宜的。如果我们看它的股息，这2个股息都有8% 以上的，那为什么这么低呢？就是因为今年呢内房股可能坏债很多，人家怕这个它未来这个坏账会使到它的盈利或者它的资本受损，盈利下降。所以呢，整个市场是对银行股现在是不太看好的，比较悲观的那这一次这个降低存款准备率之后，增加了这个货币供应之后，第一个肯定会救到了国内的房地产市场，一会儿我们会讲讲内房股票那第二个呢，也是会对银行有个正面的刺激所以我觉得民生银行呢我们可以看到，因为它是比较脆弱的，受的以前的一些危机影响比较大的首先呢有一点点的反应了，但是我觉得这个反应还是比较小的，应该来说是不止这一些反应的好了，那刚才说到了中国的内地的房地产，对吧？那在中国的内地房地产里面呢，因为有3条红线的这个指引使到今年很多的内房股是有这个倒闭的这个可能性当然，有些内房股呢，通过它的一些及时的一些措施，比如说配股啦，比如说大股东把财产注资到上市公司呢，我觉得融创中国是能够度过这次难关的相反来说呢，我觉得恒大是渡不过这次难关的所以在今天在中国内地的这个资本市场有所改善，对他们融资渠道有所开放的时候融创中国我觉得就是本来已经能渡过难关了，但是它的股价是不合理的，我觉得过分的跌了，因为大家都恐怕它会倒闭在这个情况下，它今天马上就有很大幅度的一个反弹了相反，恒大我个人觉得恒大倒闭的可能性会很大，现在可能已经救不活了，已经 too late 太迟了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恒大的这个股价的反弹还只有一点点所以我们看到从这个资本市场让我们看到恒大是救活的机会是比较少了所以整体来说呢对中国内房股可能是有一个曙光出现的时候，大家可以密切留意那我们刚才提到过美国 tapering 会缩表，就是减少买债，也会在不久的将来提前提升涨它的利息，这对美金的货币是非常好的一个支持，对吧？我们在左下角和右下角看到美元跟欧元和美元跟日元的一个今年的走势呢，美元整体来说都是往上涨的强劲的美元，为什么呢？就是国际的投资者预测到美国会提前加息，预测到美国会减少它的量化宽松，所以这个对美元有所支持那在上面呢，我们看到今年来说呢，相对人民币来说，美元还是比较弱的美元下来了，就是买少了兑换少了人民币，对吧？就是人民币强劲了所以相对来说人民币要对欧元和日元是更加强劲那好了。
如果中国内地现在是降低存款金率，就是它的货币供应多了，对吧？货币供应多了会使到这个汇价往下走啊，那美元是往上走，人民币是往下走，那未来的一段时间呢，我预测呢，可能人民币相对美元来说会比较走弱比较弱一点。那对这个投资有什么影响呢？那我们要避免一些呢，人民币弱了之后对这个公司不太好的比如说他借了很多的美债，但是他的收入是人民币的，比如说航空业，对吧？今年的新冠疫情还没有完全的消除现在又有病毒的变种，所以本来航空业就是很危险的再加上现在如果美元会相对人民币涨的话，他们借着美元的债可能会上升，他们收的人民币的收入可能相对的价值会降低，所以航空业也是比较危险的。好，今天这个希望对大家有价值那大家还是那一句，如果听不懂的话，那先学多一点投资不要急，要投资先求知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我会继续分享一些我觉得对投资有用的给大家。